你们跟自己偶像拍过戏吗？哎，装起来了，你装起来了，装起来了，走吧。你真烦人啊！我真想聊这个问题，因为你拍过。一开始时候就是你进入状态是有点难度的。你现在不是进入难有难度，你先出来都费劲。我一开始做了很久心理建设，我很早以前就看他那个《仙剑》啊，就你会有一种错觉跟感慨。我以前一直看的这个，一直有距离感的人突然站到你面前了。对，对，就跟我见高原一样。谢谢大家。说实话很兴奋。嗯。大家也都知道，我们德云社呢，现在来说可能越来越火了。哎，大伙都了解，网上有很多人说，我们师傅有一个能力，什么能力？点石成金。哦，金手指，点谁谁火，有这个能力？有这个能力，那肯定的呀。这两天，很幸运，怎么呢？我被我师傅点了一下，我让您点了，点了，哦，很兴奋。我当时一直认为谁能力强。点谁？对呀。后来发现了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点我只是因为，我脑子不好使。那不是点哪儿虎，师傅可能哪里不会点哪里。我已经想尽一切办法去火了啊！而且人家也说了。说什么呀？现在想火，有别的办法。什么办法呀？成团。成团？太对了，成团。一定能火，成什么？你听说过吗？啊，现在特别火的一个，SHE， 可能没听明白。解散了，早解散了。特别好使，挺好使。但是这场说实话，老秦有点吃亏。没有，前面都是他那种包袱，刚才都响了，还挺意外。人家给自己起的名字叫什么 ？SHE。对，我也给自己想了一个。你叫什么呀？符合自己身份的。哦，叫 SHA。SHA。漂亮，你看我这就要火呀，看到没有？一下就记住了。是啊。不，汉语拼音啊。啥？你笔记可以了。大伙儿夸你呢。多好啊，多好啊。节奏有点慢。就是尺寸嘛。给秦霄贤写一个。就明显看得出来，俩人也没搭上的，整个那神儿都没搭上。师傅，你说我这个得给他再减一分了？可以了，减一分得。要不你把我那分划了吧，师傅？凭什么呀？我觉得我比他强点儿。错了地儿不一样。那我要组建一个不一样的团体。还不一样？找谁呀？我首先要请的是谁？李诞。李诞，脱口秀，搞笑担当。不是，脱口秀担当。不是，人怎么能搭理你呢？我认识。啊，你熟啊？我们俩熟着呢。是吗？当然了，我跟他啊，就我们俩啊，照过相。照过相叫认识啊？在机场出口照的。那就叫代拍。那就叫代拍。还有呢，跳舞担当，舞蹈担当。哎，谁呀？范丞丞。范丞丞。对了，我跟他熟啊。也认识？认识。哦，拍过照啊。对，机场出口。机场进口。对，他又跑进口去了，你知道吗？最重要的，有一个音乐担当。谁呀？我已经想好了啊。周杰伦。好，拍过照，机场，啊，滨海，谁告诉你的？啊，谁告诉你？你这认识不都是拍照吗？这是谁呀？周杰伦。周杰伦，对啊，跟他们俩不一样。啊，周杰伦，你真认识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我想跟他拍照，可是没拍过，这就是。当我有这个想法了啊，我得付出我的行动。不是，你这还是拍照啊？你到底认不认识？我要成他，当然认识他们了。真认识啊！付出行动啊！给他们仨打电话，叫到一个地方，我们也见面了。李诞来了，我把我的想法告诉他了。他都没听，扭头他就走了。
他是得走了，走了没关系啊，嗯，我还有范丞丞呢。他呢，压根儿没来，人不爱理你。咱们有关系啊，范丞丞不来，就让他后悔去吧。人家后什么悔啊？还有周杰伦呢。周杰伦怎么了？周杰伦当时就坐我边上，哎呦，我汤汤汤汤把我的想法全告诉他了。是啊，周董高兴啊，开心呀。是，你知道他跟我说什么吗？他跟你说什么呀？他用了他的标志性的动作，标志性的，就这个去。哦，不错哦。哎呦，不行啊，不行，还行。好，给你拒绝了。周杰伦也拒绝我了啊，完了。我成团的梦想也算是破灭了。对呀，但是我还是高兴的呀。你高兴什么呀？我和周杰伦拍照了，还是拍照了。此相声大会呢，一场接着一场。是，这场把我们小哥俩换上来了。上台来呢，应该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啊，得让各位认识认识啊，有自己的名字。哎，秦霄贤呀。隆重的介绍一下我身边的这位 啊，应该的，隆重啊，这是一个队长啊，是啊，你是哪个队的来着？七队。你是我队员，你忘了？谁是你队员呀？七队，我是七队队长啊。你不知道现在德云七队姓秦吗？不是，我没人通知我，我不当队长了。知道为什么不让你当队长了吗？为什么呀？我觉得啊，我们现在队员啊，这个脑子啊有问题，都是因为你知道吗？我怎么了？我作为队员来说，刚来队里看的都是队长的视频，我的傻都是跟你学的，知道吧？这玩意儿还传染吗？我记得是遗传的。你怎么能占我便宜呢？不能啊，我挺聪明的呀。你也别说你聪明啊，我就问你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傻子。嗯，都说自己不傻，你傻吗？我不傻。傻子，有什么办法？等会儿，我傻。我傻了，看我们的队长多么的单纯，多好。这个问题呀，有点不太好回答。我问你，如果说傻子都说自己不傻，你怎么回答？我还行。哟，还有这么个答案呢哈？我还行，我还行，我真不傻。你一点也不聪明，知道吗？不，咱们七队没有人随我，真没有。人家正常来说，聪明的人，头发都少，知道吗？那叫什么呀？那叫什么？聪明脑袋不长毛吗？对了，你不一样了。怎么了？不长眉毛。谁说的？谁说的？我不光不长眉毛，我也不长头发，我都快谢顶了。那么骄傲干嘛呀？我也快谢顶了，你看发际线多高啊！那你这都怎么办呀？我这不是有办法呀？有办法。古力多知道吗？古力多知道。古力多呀。那个古力多有一句话，不知道你听不听过？人逢喜事精神爽，古法养生精神棒。好啊。没听过这话吗？没听过。就喝那个，就是那个叫黑系列古力多里头有那个黑芝麻啊，黑枸杞，对，还有黑豆，对，黑人参，能有黑的人参吗？没有黑人参啊，没有白人参，就正常人参。白人参，你喝完那个之后，哇，就你给我头发呲就窜出来，眉毛滋儿就长出来了。而且，也不傻，我这现在脑袋嗡嗡的，我喝完古力多之后，我就是，亮了，亮了。你考考我，考你一个题型吧。你看我是不是聪明？我能不能当队长？给你来一个脑筋急转弯，可以吧？行，听题啊。脑筋急转弯，我听着呢。听题啊，有一只兔子，兔子你知道吧？哦、啊，对了。
有一只兔子啊和一只跑得很快的乌龟。乌龟我知道。对。啊赛跑啊，问你谁赢了？兔子。很聪明吧？我这个队长，我跟你说丢不了。我这现在，我已经聪明到绝顶了。你要注意审题，审题了吗？我答错了吗？错了呀。答案是乌龟。为什么呀？赢了。我不告诉你了吗？啊。跑得很快的乌龟。哎呀，好冷啊，这个包袱。我的智商怎么不在这么个破玩意儿，我都没猜出来。你都先别聊别的，就这，我给你出一个。行啊，你敢猜吗？敢呐。我给你出一个啊，听这，我这可好啊，列位你仔细听啊。说，我的妈妈给我吃了一片药，吃完药之后啊，药劲儿一上来，我看着我妈我就想笑，我妈一动我就笑，我妈不动我也笑。我妈笑我也跟着笑，我妈不笑我也跟着笑。问，我妈给我吃的什么药？含笑半步癫。亲妈。不知道。真硬气！我告诉你，太可乐了，太可乐。说呀，我妈给我吃了一片药，药劲上来之后，我看着我妈就想笑。我妈动我也笑，我妈不动我也笑，我妈笑我跟着笑，我妈不笑我也跟着笑。问我妈给我吃的什么药？什么药？酵母片。太可乐了，酵母片。因为她是我母亲呢，所以你们看到了我的傻，真的不是因为我。这不就脑筋急转弯吗？这不有能耐，你出点那好的，咱俩也别玩笑，咱来点那四六八句那传统的打灯谜。你要提到灯谜，我得问一问你了，问一问我了。灯谜你行吗？灯谜我行吗？怎么了？告诉你，你扫听扫听去，咱在灯谜界有一外号叫灯谜姥姥包。那咱俩握个手吧。谁也不服。我有一外号，你也叫灯谜姥姥。灯谜老爷。活动活动，跑着占我便宜来了。就是会的比你多。你会的未必有我多。给你来一个。为你出一个。来传统的。来一什么呢？给你来一个扣字拢印的。好，扣字拢印的。我说七个字，嗯，你在里面扣出一个字来。哦，七个字猜一个字。对了，嗯，可以吧？听题啊。啊，我听着了。半夜叫门问声谁？几个字儿？哎呦喂！嘿，不瞒您说，七个，真棒，真棒，七个字儿，七个字，七个字，七个字，猜一个，猜一个字儿。对，您容给我点时间。题还记得吧？再聪明，他需要时间呢，对不对？七个字儿，我操！半夜叫门问声谁？人家半夜来上我们家叫门了，问谁呀？我问谁呀？我谁呀？我就得说我，说别的不合适。那个秦准队长，这字念我，我猜着了，很简单，不是我。哎，是我？不是我。是我呀。你看你说是我，我说不是我怎么办？那换一个。也别换呢，小孩，你这等会儿你别换呢。那个我，他就是我呀，要不然咱俩承认承认，打灯谜还得表演的。你不承认呢？怎么演呀？好比说吧，这就我们家啊，你那半夜上我们家来，你一叫门，我一问谁，你一说我，你就输了，队长又归我了。要不说我呢？那你是队长呗？我得把这队长夺回来，我跟你说，不说就队长了啊。对对对，快来吧，来，你肯定得说，因为只有这一个字儿。半夜没什么事儿啊，到莫鹤堂他们家溜达溜达，说着说着就到了，哟，门口站着呢。哎，谁大半夜在门口站着呀？我这一来我就看见你了吗？谁在门口站着？这有门，你看不见我。
哪儿呢门？不是，这咱这无实物表演，好比这里有一门，这好比这桌子就是我们家门，这就是门了啊，这是我们家门，你敲这个，好，敲这个就敲门了啊，敲门呢您得。半夜没什么事啊，到孟鹤堂他们家溜达溜达，说说就到了，咦，敲门。没在家。在家呢，谁说没在家呀？在家你说话呀。废话，我知道你干什么的，门口老头磕着磕的烟袋，我也出去瞧瞧啊。那我怎么办呀？你得叫我呀。还得叫你。你得叫我呀。你那么多事儿，别敲，关敲啊。孙子，哎，我叫孙子呀。你小名不叫孙子吗？谁叫孙子？我小名叫孙，我谁有小名啊？你就叫孟鹤堂就行。行行行。孟鹤堂，谁呀？出来瞧。有说出来瞧的吗？有。这不出来了吗？我回去吧。大半夜上人家说出来瞧，像话吗？你到这儿你得说我呀。说我输了。你怕输你别来呀。不是我呀。就是我呀。再来。孟鹤堂，谁呀？几点了？几点了？几点了？大半夜上我们家就问几点了？你们家标准啊？标准也不告诉你，有表全砸喽。这就得说我呀，祖宗。我输了。你怕输你别来呀。不是我呀。你就是我，快来。孟鹤堂，谁呀？松花圈子。哎，太好了，这可对上了。你们家送。我们家没出事送花圈干什么呀？你不交一快递送一花圈吗？我大半夜我交一快递送花圈来，你看看门口那是不是你家？我看谁送花圈。你看看谁送花圈？家里还挺干净。哪有？回来了。家里等我来，出去吧你可。多讨厌这人！你要干什么？有你那样的吗？你当个队长，我刚才说了，说实话，邓文就是我们有什么不承认的？我当队长不能丢啊！师傅给我这个队长，我这没有这么玩的。我说，你说我怎么了？说我就输了。那他又不认输呢？不认输不是东西。再来，谁呀？我，你输了。道教门呢？相声大会呢，当我们这帮人是干什么的？这帮人，啊、哦，这吓坏了，这是。大帅，你在干嘛的？这么严肃啊，这帮人啊，没有关系。相声大会呢，打我们这一场算开始了。哎，头一场节目、啊、上台来呢，应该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。好啊，有认识我们的，也有不认识我们的。是、啊。得说一说啊，有自己的名字。都有名字。叫什么名字呢？嗯，秦霄贤呀。啊，嗯，好尴尬呀。秦霄贤不好逗乐黑衣人。我们也不好多了黑衣人。介绍完我了以后呢、嗯、也介绍我身边的这位。哦，再说说我啊，这是我今天的搭档。哎，临时搭档。叫什么名字呀、嗯、叫王九龙。我希望问一下，我什么时候凉凉的，能告诉我一下吗？没有没有没有啊，王九龙很有名气。没名气，对不对？跟您比差太远了。也不行也不行，但拿我来、嗯、拿我们德云社的演员来说呢，拿咱其实原来都是传统行业的演员，哎，现在也是啊，也没有像很多现在嗯网络上有这么多人喜欢我火呀啊，但现在呢，由于德云社火起来了，嗯，之后有很多人对于我们有很多的了解啊，都认识了。但是对于我来说啊，其实很多事儿呢，我不希望让大家知道。为什么呀？这都是我的小秘密，啊，还、哎、小秘密，倒霉模样还，还不是什么事儿知道了？不是你乐什么？您说说，您说说怎么了？我不好意思说，
不是，今天来的一位外人都没有，您说说，各位想不想知道？说想。你看他说想，他说说，你看你来吧，想着说吧。那你说呗，没事儿。我你嘀咕什么呀你？你嘀咕什么？你说呀，大大方方说，你怕什么的，对不对？说。那我可说了啊！你说是没就是秘密，还秘密？说，我是个富二代。走，还富二代的，还富二代呢？谁不知道您是富二代呀？你怎么是富二代呢？你别嚷嚷了就，他怎么不出来了？你为什么是富二代的？别说了啊！你看看，你富二代呢？你怎么？你别提了！不提了！不是您这有点瞎胡闹了。全中国人都知道您是富二代，至于吗？这也不是秘密啊。我是不愿意提起富二代这个词儿。不是，这不挺好？富二代有钱呀，对不对？富二代啊，在我的记忆当中 您说，这是一个贬义词，啃老的意思。啊，有这么说的，再不然我得靠自己能力去赚钱。对对对，我23岁小伙子啊，我自己个儿有能力，还自己个儿有能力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他来说他也有秘密。您别说我的事儿，也别说您的事儿，说点咱们德云社内部的事儿多好啊！各位想知道，是不是？那我还真知道也。哟，真的假的呀？我跟你说一人吧。嗯，谁呀？你扶好了，我一直扶着呢，我怕我说出这名来给你下撅过去。还给我下撅过，你说谁？你先说谁，能有谁呀？没人。郭德纲。真的。哟。郭德纲，郭德纲的秘密。当然了。哦，还当然了啊！行，我问问吧啊！哎，他有什么秘密啊？你们充钱，他有什么秘密啊？大家看到的郭德纲是什么样子的？什么样啊？在我心里，玉树临风。你能说出一个成语已经很不易了，知道吧？啊，玉树临风，这也是我现查的哦。倜傥，光倜傥啊，风流倜傥，还有风流呢。不是，这组合到一块儿，风流倜傥，风流，这也是一个成语，是不是？太对了。但你们看到师傅的样子，师傅在后台不这样。师傅后台什么样啊？他是一什么样的人呢？那您说说吧。萌呆呆。这都什么词还萌呆呆？就是说师傅现在特别爱卖萌。哎，这不叫毛病，这也不这挺好，挺好。他卖萌的时候都让我发指，你知道吗？还发指？对。怎么了？前两天给我们开会，师傅打这个屋里走出来，走到讲台前面，师傅迈着四方步，拿扇，拿把扇子。徒弟们呐，等会儿，这都什么味儿啊？这都是徒弟们呐，这怎么了他？师傅爱卖萌吗？徒弟们呐，又来了，我是你们的师傅。师傅老得提醒儿，你看，经过这次团综的录制啊，哦。你们的业务能力都有长进，好，但唯独你，指的谁呀？一指我，心想坏了，怎么坏了呀？完了啊！每回师傅开会的时候指到我呀，就是骂我，得说说你，你小琴琴，这是要骂你吗？小琴琴，你这个基本功越来越不扎实了，还得努力。你要回去多听啊！啊，知道了吗？哼，是我知道了。哎呦，我知道了。行了，好了，就这样吧。再见。还真可爱，再见。你看，师傅就下去走了。下去我们徒弟都得过去送师傅呀。那是应该，所有人都拥过去了啊。走到师傅跟前，师傅到我身边一路过呀，看着我了，一指我，他脸一下就掉下来。又怎么了？一下就严肃，圆乎脸啊，就变圆乎脸了。那不就是圆乎脸吗？那不，师傅那脸也变不方了。你指我，一比划完，师傅就走了。什么意思？
当时我都懵了，这对什么暗语呢？这是，坏了，坏了，什么就坏了？坏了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怎么完了？不是怎么了？这是，我看师傅一比划完这个啊，我这心呢啊，忽悠一下，这脑子嗡一下，这小腿肚子等一下子就转前面来了，都有声儿，您看见了吗？是不是那事儿啊？什么事儿啊？我前两天啊，我偷摸蹦迪去了。你呀、啊，你还是不长记性。我告诉你，你还敢蹦迪呢？师傅不让去呀、啊。不是，我就实在没忍住，我就去了啊。去了吧，完了呢？过去有点太高兴了，我太久没去那儿了啊。是我蹦得高兴，我就有点喝多了。喝了，喝了点酒啊、嗯，就上人的舞池那最高台上，我就蹦去了啊，蹦呗，那蹦呗，跳的那个嗨呀、啊，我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啊，我蹦高兴了啊，舞也跳了，我就看着啊，有几个小流氓，小流氓啊进来了啊，我觉得他们的走路的姿势，我都觉得可乐，可不是什么样啊，后来我学人走路嘛，您学学，夹个小包啊，有个小包，小包水，嗯、走路就状态。您这不该溜的吗？您这不准是这事儿，不是这事儿跟这比划这有什么关系？你看呀，你看呀，我看什么呀？您说，我不跳舞去了吗？跳舞，跳舞，跳舞啊！喝了点酒，喝了点酒，学人该溜子走路吗？你是不是有病啊你？您解释的什么玩意儿？哦，就跳舞，喝了点酒，学该溜达走路。这不是什么呀？不是，那能对吗？那个不是这事儿吗？肯定不是这事儿啊！这事怎么是什么？要我说，不，您啊也甭在这胡琢磨了，听我一句劝，我给你一个建议，有什么事儿直接找师傅，实话实说，实话实讲，师傅不会责怪你的。那肯定是这事儿，对不对？那行，那我跟师傅道歉，直接去吧，上师傅家去啊！啪啪一打门。师傅把门打开了。师傅，我错了。你看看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多诚恳呀！那天开完会，你跟我比划的那个，我想明白了。嗯，我知道我错了。是，我不应该跳舞。嗯，喝酒是学人该溜子走路，那都不对。我也不应该五月份的时候投九份简历面六个试。啊、嗯，师傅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是，孩子，你别说了。啊、嗯，你不说，我都不知道这些事儿。他跑那儿自首了。孩子，你先起来。嗯，你怎么了啊？我开会的时候跟你比划什么了？师傅都不记得。您忘了？您走的时候一指我啊就这个啊，这什么意思呀？这个你孩子一天到晚你也别瞎想，啊、你也别瞎琢磨。是我最近不是爱卖萌吗？对，那天我跟你比划就这个，我想告诉你啊，我九溜，我走了。